新冠咳嗽发烧，全家记好这杯水，不用天天跑医院。最近呢，很多人又开始中招了，咳嗽得很厉害，但是却一直咳不出痰，或者咳出这种粘稠的清痰，喉咙呢又干又痒，一咽口水啊，就像在吞刀片。其实这波疫情从19年就开始了，主要是攻击我们的肺部。中医讲正气存内，则邪不可干。当我们的肺部的阳气不足时，就很容易被这些寒邪、湿邪侵袭。我们可以取生姜5片和紫苏叶3克一起煮水喝，生姜解表散寒，紫苏叶也能解表散寒，2味药能帮助我们清理肺部的寒湿，补足阳气。